牛宝宝，牛宝宝，你好好开车好吗？牛宝宝，我们这车仨宝宝，我是个猪宝宝，然后那边龙宝宝，龙宝宝就很多个宝宝，嗯，我是个宝宝，放心。哎，慢点，慢点，哎，哎，我想要坐后边，请你相信我，哎，第一期。 对，看不到了，看不到，看不到，慢慢，哎呀，开车不比快啊，一般老司机都是越开越慢的速度。哎呦，我啥也不说，我要忍，他太慢了，实在是，你想一个高速，他一直在开50迈，你嗓子都这样了，要不你再多说一会儿。 然后你这个急脾气，然后你还说你自己跟自己妈妈不像，你怎么不像？真的是，你就是急脾气，就像你妈妈。你现在知道，你就是有人开车的时候，旁边副驾坐了一个人在那叨叨叨叨叨叨，开车的人到需要多大的定力的，对不对？真的不像个老司机。一般老司机都是越开越慢的。